大家好，我是立法委员蔡其昌。小龙年，祝福所有的朋友财源广进，阖家平安。也感谢大家一年来对蔡其昌的支持与鼓励。我会在立法院继续当一个优质专业的立委，替所有的弱势者，替大台中发声。也会在中央争取更多的建设与经费，来建设我们的大台中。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，五四其昌。